你这里都是臭的，你自己闻一下。月销4、5千，好，给大家看一下你们这个店里头都什么样一个情况。这个上一期视频那是出了一个小插曲，外卖餐饮巡查，咱们继续。热汤吗？我们这儿成都市市场监管局的现在检查。你们这是自助晚餐？哦，对。你们就在这个环境里弄哈，你们这个分儿也不低啊，4.7。线上的店装修也挺不错的，看起来很舒服。你们就这个环境。来，我先问一下你，这些东西什么时候的？都是今天早上倒出来的。觉得我相信吗？这个是什么时候？什么时候做的？凌晨的时候做的。今天凌晨做的。对，凌晨做的就已经爆成这样子了。昨天晚上动了没？从冰箱里面拿出来的，早上。盒子重复用了多少次？我先不说你什么时候的，每一次使用的时候，用完之后，你是不是应该把这个容器给洗干净？只能这么猜，你这东西几乎就没怎么洗过。新的这个泡菜做好了之后，就直接倒进去，然后储藏的环境，你进没进冰箱，我们还没法核实。你现在就放在外头，你说今天早上凌晨做的，凌晨做好它就成这样子了吗？这些东西做好了之后不食用的话，2个小时它应当是得要降到0到80度，设定的多少度？现在那个坏了，我没有看，但是的话，至少要负10多度。这里头都是些啥？这是啥？这是什么螺呀？螺，对。这个是啥？猪蹄。怎么是这个样子？你自己家里的东西你会这样放吗？你这里都是臭的，你自己闻一下。我敢肯定说，你几乎就没有打扫。这个胶条如果清洁不干净，是不是该换？回头我们一定去马上打扫。我们最近看了很多外卖店，大多数你们都觉得好像，这个消费者不会到店里来，一般都是线上点，对你们这个后厨的情况也不了解，然后就特别放肆，能不打扫就不打扫，是吧？省事儿。线上接单，你们1个月差不多4、5千单吧，平均一天下来在100多单的，你当完成的工作全部都忽略掉，洗洁精吧，不是那个，你自己看得过去不？我都怀疑这个螺蛳粉的那个臭，它到底是不是就是这些臭味？4.7分的店，月销4、5千，好，给大家看一下你们这个店里头都什么样一个情况？这个基本上也都不使用，这个角落的都没有在使用的。不用的就拿出去。这里头呢，这是干嘛？这个很久了都没用了，很久没用了。蚝油，不是蚝油吗？什么酱？好，放生化武器是吧？哎呦，你这什么东西啊？这个就是这个，是这味儿吗？对。23年7月10号，这什么时候倒进去的？用一点倒一点。瓶子洗吗？平时有洗的，用完我洗过之后再自己看看。倒的过程它可能会粘到边上。就换一下嘛，这瓶子也不值2个钱。你给我找一下哪些你不用的，你找出来。你没找出来，我们再看到就当你是在用了啊。这个角落里面的东西都没有在用。那你摆那儿干嘛呢？这个没有时间去处理。什么4A 级香料，食品添加剂啊，日常怎么用啊？煮那个香料的时候放6包，煮的时候放6包。你使用方法别人这后头是写的很清楚，这些东西按我要求，那不是说你随便在货架上摆在这儿就行了，你都需要是专人专管，用一个小箱子把它锁好，那不是任何人都能去碰的。你今天高兴手抖一下，多倒点，你就超量。今天清醒的状态下，按照这个和按什么方法来添加，你就不会超量。你日常是不是就这个样子？你看里头随处可见各种添加剂，里面很多东西确实没有在用。这些菜就这样放地上了，菜该怎么放？刚那个也不是刚刚不刚刚的事情，该怎么放这个东西啊？你这儿有这么多货架，你是不是应该清理一下哪个货架放什么东西？来到现场，这问题也这么多，你就暂时不要营业了，外卖平台给暂时关闭，然后整改好了，待我们检查完了以后，你们再重新营业。